月经不尽等全身不适案例。李女士40岁，于2008年生完孩子一年后，月经不尽从原本8天延增至22天。去看新医，给了一个星期的止血药，服用后没有任何效果。转看中医，吃了一个星期中药，针灸、艾灸等也没有见效。2012年底，做了疤痕修复手术，过后经期不尽降至18天。此后没有再做任何治疗。2020年11月4日，经友人推荐到原始点中心调理。调理前的身体状态：一、体力弱，散步一小时就很累；二、睡眠质量差，容易发梦及惊醒；三、便秘，排便量少，感觉拉不尽，小便发黄；四、鼻子干燥，流鼻涕时有血丝；五、脸色发黄，手脚冰凉怕冷；六、长期腰痛，洗完衣服后腰直不起来，双脚静脉曲张，有时会痛；七、月经前腰酸乏力，有时胸乳绷胀，情绪不定，容易诱发偏头痛，月经约16天才干净。八、乳腺有针刺感，去医院体检发现有一厘米大的乳腺瘤和肝内血管瘤。原始点调理细节：每天按推一次，用姜泥搓乳腺，泡脚半小时，水电热毯，每天温敷20个小时以上。内热源：每天饮用干姜100克的浓姜汤，用淡姜汤灌肠36天。运动：每天4小时瑜伽加半小时健身操。心态：从3年前学习瑜伽后，心态比较平和，不怨天尤人，经常观看原始点视频。原始点调理过程：2020年11月7日第一次接受按推，有很多痛点，按完后感觉身体很舒服。12月1日第24天用姜粉泥灌肠一天，过后便秘问题完全改善。12月9日第32天肚子凉改善两成，脸色发黄改善六成。12月23日第46天偏头痛、腰痛、手脚冰凉、手掌发黄改善六至七成，脸色发黄完全改善。2021年2月28日第112天睡眠偏头痛、腰痛改善八成，鼻子干燥、手脚怕冷改善九成。个人感悟：在漫长的求医路上，尝尽各种辛酸，身心的疲惫冷暖自知，幸运接触到原始点医学，并认真看完张医师视频。张医师说：既不为成见所蔽，固步自封，亦不为心说所迷，盲目顺从。于是自己亲自来体验并实践，感觉原始点真的很好。我很愿意将这珍贵的礼物分享给身边的亲朋好友，帮助到更多的人。感恩张昭汉医师，感恩各位志工老师，谢谢。